这才是十二生肖排序的真正原因。别再用传说糊弄孩子了。其实十二生肖没那么复杂，古代一个时辰呢是两个小时，也就是120分钟，十二生肖各自对应着一天12个时辰，也就是24小时，夜里的11点到次日凌晨1点为子时，老鼠在这个时间段最为活跃，经常偷东西找食物吃，所以称它子鼠。接下来是1点到3点为丑时，牛在这个时候开始反刍，也就是对白天吃进胃里的食物返回到嘴里咀嚼进行消化，所以叫它丑牛。3点到5点呢是寅时，这个时候昼伏夜行的老虎最凶猛，如果在山上碰到人多半会吃掉，古人常在此时听到虎啸声，故称为寅虎。5点到7点呢是卯时了，这时天刚亮，兔子出窝去寻找食物，所以叫卯兔。辰时是上午的7点到9点，这个时候很容易起雾，据说龙喜欢腾云驾雾，据传说龙就是在这个时候开始施云布雨，所以呀，古代遇到干旱季节要求雨都选择在辰时，所以叫辰龙。上午的9点至11点叫做巳时，巳这个字呢可能有些人不认识，它的写法和自己的己以及已经的已都很相似，区别就在于在左上方，在那个封口处，大家只要记住开口己，半口乙，闭口巳，就容易掌握了。上午9点以后呢是最适合蛇类行动的，这时候大雾散去，太阳当空，因为蛇没有腿，需要肚子贴在地上爬行，所以呢对地表的气温特别敏感，而这个时候地面温度正好，不冷不热，最适合它行动，所以叫它巳蛇。午时是中午的11点到1点，午就是马，马在这个时候呢是需要补充食物的，不然就跑不动了。13点到15点呢是未时，这个时候放羊的人就会赶羊出栏，这正是放羊的好时候，所以叫未羊。下午的15点到17点太阳即将落山，这是申时，猴子喜欢在此时啼叫，最为调皮，上蹿下跳采野果，去过峨眉山的人最清楚，这个时候游客纷纷下山，可能就会有几只猴子跳到你的身上来，所以叫申猴。傍晚的17点到19点是酉时，酉时就是鸡，这时太阳落山，是酉时己就会打鸣提醒农人收工回家，故称酉鸡。戌时是晚上的19点至21点，这时人结束了一天的忙碌工作，准备休息，狗就要开始上班了，帮主人看家，在门前守护，一有动静就汪汪大叫，故称戌狗。然后最后一个时辰就来了，亥时夜已深，21点到23点夜深人静，猪白天睡懒觉，这个时候最起劲，养过猪的人都知道能听到猪拱槽的声音，所以称为亥猪。所以大家明白了吗？十二生肖的排序其实是按照动物的习性排序的，这也是古人的智慧，记得有空讲给你家孩子听。